烽火碎真情。清帝康熙将女儿南齐儿的夫婿郭尔丹斩杀，女儿痛恨父亲的绝情。那他们会不会有冰释前嫌的机会呢？由郑思刚先生饰演康熙王，黎杏华小姐饰演南齐儿，请大家细心欣赏。
里阴啊容身影，似尘霜啊色啊言啊啊啊言，你何不知夜哭开头起落齐儿，齐儿，我系王阿嫲，齐儿，齐儿，揽齐儿，高攀不起。Thank you.
一句句语也知，慷慨一阵阵吐切心脾，如数道乌见啊。豪气壮，他闻见女，悲酸啊！成相负能不心吗？手眼知苦悲东征西吐马不辞，云巅外世来针画电墙天啊，多自丹啊！你温系应不应？
夫君，战死衣纱长，命啊短，正是咎由自取呀，满世欺天。望罢望途来干烈，暗大清于万劫，其罪呀难圆。诗情啊所用世，朕念其阴恨啊，莫记呀赖君臣啊，安律要从严。朕见其夜勇武，此其夜千见当日把往事冤家，其后覆瓦之年啊啊年，无疆忧诶本大清，世代长亡有。你夫婿亦天谋伴，我及妻子已先。父王不如生痴迷，使我忘恨天。又再说恩恩怨啊怨，促犯京啊是徐家，王阿娘是盼，你归呀啊船。
何解？何解呀？只因血缘惨痛事，又何劳徒于天？但恨弃兵锋，顷刻水尽人也断意，一瞬间跌。